欢迎收看购车趣，我是 Rick。 我们养车543的单元又来了，那今天为各位介绍的主角呢，就是我身旁的 Citroen C5 Aircross。 那因为呢，其实前阵子呢，我在研究法系车，当然我们公司也买了一部法系的公务车，然后呢，偶然在社团上面呢，看到有人说，我想要买 C5 Aircross， 而且是 1.2 升的涡轮增压引擎这个版本，那不晓得这台车好不好养呢？好，所以呢，我就干脆想跟宝嘉他们这边总代理来商借了这一部 C5 Aircross， 而且是 1.2 升 PureTech， 也就是 1.2 升的涡轮增压引擎，同时它的版本呢是 FuelPack 的版本，它建议售价是 130.9 万元起。好，所以为了刚好因为有网友们在问，所以我也觉得我应该要让大家知道说，法系车到底好不好养，尤其是 Citroen 的这个品牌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跟各位介绍一下，其实目前 Citroen 在国内的一个近况。其实 Citroen 在国内呢，目前的产品都是以休旅阵线为主，当然包含了Bringo 的车系以及 C5 Aircross 这个车系。那其实 C5 Aircross 其实是在2018年左右呢，在上海车展发表，2019年的时候呢，正式的引进国内啊，那时候呢也是有 1.6 升的涡轮增压引擎，然后呢在2021年的时候呢，其实后来经过了一个年式的更新，那统代理宝嘉联合这里呢也引进了这个 1.2 升涡轮增压引擎的新动力，所以也让喜欢法系车的车主们呢也多了一个新的动力选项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从养护成本开始来说起咯。前台鳞片一组是4950元，后来鳞片一组是3800元，前碟盘一片是4100元，后碟盘一片是2400元，轮胎它的尺寸是235/55/18，一颗的价钱呢是6200元。原厂铝圈18寸，一颗的铝圈价格呢是19500元。好 ，C5 Aircross 的雨刷呢，一对的价格呢是1590元。头灯总成一具是38000元，尾灯总成一具是23500元，后视镜本体一具是17500元。前挡风玻璃一片是19500元，后挡风玻璃一片是14400元。前保杆外壳一只是43500元，后保杆外壳一只是38000元。前引擎盖一片是41000元，前叶子板一片是15000元。前车门皮一片是8300元，后车门皮也一样，一片是8300元。前门车窗一片是5100元，后门车窗一片是7000元，后行李箱门皮总成是97000元。空气滤芯一个是910元，机油滤芯一个是400元，火星塞一颗是530元。原厂机油它的番号是 5W30 啊，每公升的价格呢是670元。电瓶一颗是9000元，冷气滤网一片是1150元。变速箱油的部分呢，我们这边是没有价格，不过你在每次回厂保养的时候呢，由原厂的技师来帮你做专业的判断，需不需要更换。好，然后以上的零件价格呢，都是不包含工资的部分。接下来呢，就跟大家介绍的是每次我们回厂保养的基本保养的费用，从1万公里到6万公里都个别跟各位报告一下。好，1万公里的保养金额呢是5578元，2万公里的保养金额呢是5447元，3万公里保养是7485元，
四万公里保养是9118元，五万公里保养呢是7485元，六万公里保养呢是18205元。行驶六万公里的一个总保养费呢是53318元。那以上的这个保养费用呢，基本上也是不包含工资的哈。然后再来呢，以年度税金来讲呢，因为我们今天介绍的 C5 Air Cross 呢，它是1.2升的涡轮增压引擎，它的牌照燃料税呢，每年加起来呢，只要8640元，所以我们就以3年来计算的话呢，你需要花掉25920元。然后呢，以它的一个平均油耗来讲，其实也是非常的漂亮哈、哦。平均油耗呢，每公升可以跑15.7公里哈、哦。所以呢，我们换算一下，假设它行驶6万公里的油钱呢。好，以95千汽油28元来计算呢，你大概需要花掉107006元。那我们把上述的6万公里保养费，以及3年的牌照燃料税，还有行驶6万公里的油钱，全部加总起来呢，你大概需要花掉186244元。好，这边呢再补充说明一下，假设你选择的是1.6升的车型的话呢。上述的一些基本保养的费用基本上不会差太多，最主要是差在年度税金的部分。看完今天的这个养车543的单元呢，其实法系车近年来在国内也确实有越来越多的趋势。然后呢，我们算完了C5 Air Cross， 不管是 1.2 升或者是 1.6 升的车型呢，它的总保养的费用呢，以及持有的成本呢，大概都是18万、19万上下。那其实以我们做过20-30级的养车543的各个车型来讲呢，其实有些国产的一些休旅车也都要逼近20万上下。所以呢，严格来讲，你养一部像这样子的 C5 Air Cross 或者是法系的休旅车，总保养的费用呢，持有成本比国产的休旅略高一点点哦，好像也不会差别太多，所以这边呢也提供给各位做个参考。那我们购车趣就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